来到大卖场的饮料柜当中，可以看到从优酪乳到养乐多，还有无糖豆浆，以及燕麦饮料，上面都有小绿人标章，代表通过健康食品的认证。健康食品代表经过科学验证，可以个别宣称护肝、抗疲劳、调节血脂等13种功效，让民众愿意乖乖买单。会看一下，哎，有的话感觉就会想要，购买欲会比较强。健康食品白白款，食药署公告，从2018年元旦起，如果是胶囊或定状，就要在注意事项中加注本产品非药品，仅供保健使用等字样。如果是其他种类，也要写清楚，依照建议摄取量来使用，并且用底色区别，避免和真正的药品混淆。今年以前通过的产品的话，那它还有一年半的缓冲期，没有照这样的一个标示规定去标示的话，它会被处以3到15万的罚款。食物吃下肚前，卫生安全也不能轻忽。像是受污染的蔬菜和乳制品，常有李斯特菌存在，一年在台湾大约有50到100例。2018年起，将新增为第四类法定传染病。幼儿、孕妇、还有婴儿的话，还有老人的话，是有可能会侵入身体，引起这个败血症或者全身性的一个感染，甚至包括脑膜炎在内。感染李斯特菌，初期症状虽然像肠胃炎，不过致死率可以高达20%以上，平时就要小心预防，病从口入。大爱新闻蔡依林、简元吉台北报道。